看一下哈，这个马达装好在这边，固定螺丝在这里。好，但是因为离桌子有点近，好，大家看一下，大家看一下，桌子有点近哦，所以说我们一定要稍微转一下哈，因为如果说那个叶片的弹性太大的时候，就会打到桌子哦，所以这一点的话，在使用的时候一定要非常小心，要非常小心。好，那这个地方的话，它就是直接连接好到电变。然后待会好会接到那个，好，这边就是有一个那个，好，马达调速器在这边，好，调速器这个要记得是这个注意正负，好，注意正负，哎，它要接五伏，哎，五伏硬，哎，我先看它现在这样子，在移动，好，我们看一下，好，上面是写什么？是不是很感觉很酷？基本上，先等它归零之后转。好，这个显示几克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好，上面就有克数了。好，那它如果速度，它在那个安培转速，对呀、啊。看一下。好，你现在再稍微再转大一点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来计算马达的推力跟拉力，就是马达跟。电变好一起好，所以我们看一下在不同转速的时候，好，它的马达的推力多少。好，原则上的话就是你的转速越大的时候，好，那我们的这个马达这个推力可能会越大，代表它能够这个带动飞机，好，它的往前走的力量就是飞机的推力。好，基本上的话，我们还要搭配转速啊。好，那基本上，好，这样就是我们做的一个马达推力的这个测试。